搬进这栋公寓的第3个月，我在京东上下单了那把智能门锁。快递盒比想象中沉，银灰色的金属面板在楼道灯光下泛着冷光。安装师傅调试时反复叮嘱，这锁带远程监控和密码记录功能，3种开锁方式都记牢，安全得很。他用戴着白手套的手指敲了敲锁体，发出沉闷的回响。现在的年轻人啊，就该用这种省心的东西。那时我刚结束一段糟糕的合租，前任室友总爱带陌生人回家。有次我出差回来，发现客厅里多了个陌生男人的剃须刀。从那以后，我对家门这2个字就有了阴影，总担心出门时没锁好，又怕回家时门被别人打开。新门锁装好的那天，我站在玄关反复试了5次指纹，听着它机械又清晰的提示音，指纹验证成功，已开锁。心里那块悬着的石头才算落了地。最初的日子确实安稳，每天下班输密码时，密码正确的提示音像某种仪式。周末赖床时，外卖员按门铃后，我能在 App 上远程开锁。甚至有次出差，发现忘带充电器，还能让闺蜜通过临时授权进门帮忙取。那串电子合成音成了生活里的背景乐，规律的像时钟的滴答声。我会在周末擦地时听着它已关锁的提示音哼歌，也会在加班晚归时被密码正确的声音暖到，至少还有扇门在等我。变故发生在一个周3的深夜，我被一阵极其轻微的低声惊醒，像是老式计算器的按键音，又带着点金属摩擦的质感。卧室窗帘没拉严，楼下车灯的光斜斜切进来，在地板上透出长条状的阴影，像条蛰伏的蛇。我摸过枕边的手机，屏幕亮起10次的眼睛发酸。凌晨3点07分，本想翻个身继续睡，指尖却无意中划开了门锁 App。 首页的开锁记录里，一条新消息红得刺眼，3点02分密码验证失败。尝试密码那一栏显示着一串数字，是我用了3年的旧密码。心脏猛地一缩，像被一只冰冷的手攥住。我盯着那串数字看了半分钟，手指冰凉的像刚从冰水里捞出来。旧密码是上个月换锁时特意删除的，系统提示已清除历史记录。怎么会突然出现验证记录？或许是系统抽风吧，我这样安慰自己。退出 App 时却鬼使神差地点开了实时监控，楼道摄像头对着自家门口，画面黑黢黢的，只有应急灯的绿光在角落发着煤味似的光，把防盗门的影子拉得老长。刚要锁屏，门外突然传来一声极轻的响动，像是有人用指关节蹭了蹭门板，又像是什么东西顺着门缝往里钻。我瞬间屏住呼吸，连心跳都慢了半拍。这栋老公寓的墙薄得可怜，平时隔壁冲马桶都能听见水流声，可现在那片寂静里，任何声响都被无限放大。那声音消失后，走廊里只剩下空调外机的嗡鸣，但我却清晰地感觉到门外有人。那种感觉很奇怪，不是具体的声音或影像，更像一种场域的变化。就像你在空无一人的电梯里，突然觉得背后站了个人，空气都变得粘稠起来。我攥着手机降在黑暗里，屏幕的光映着天花板上的裂纹，那些纹路在黑暗里扭曲着，像无数双眼睛，直到天边泛起鱼肚白，晨光把窗帘的影子投在墙上，
变成类似树影的形状。我才敢蜷在被子里打个盹，却总觉得有双眼睛透过门缝在看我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就联系了客服，对方查了后台数据，说可能是附近磁场干扰导致的误报。您看，这记录显示密码输入到一半就中断了，应该是系统误读。客服的声音隔着听筒传来，带着标准的职业微笑，尾音却有点飘。我们给您升级了固件，以后不会再出现这种情况了。我盯着手机里那条刺眼的记录，犹豫着要不要提昨晚的响动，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。说什么呢？说我觉得门外有人，这听起来太像独居者的臆想了。前几天还跟同事吐槽过独居久了总疑神疑鬼，现在自己却要陷入这种境地。那天上班时，我隔1小时就点开一次 App， 开锁记录干干净净，实时监控里的门口也始终空着，连只流浪猫都没出现。直到午休时，同事递来一块巧克力，我才发现自己的手指一直在微微发抖，把锡纸捏出了褶皱。下午开会时，领导问我意见，我盯着 PPT 上的条形图，脑子里却全是凌晨3点的防盗门。他现在关得严实吗？会不会有谁正对着他输入密码？但事情并没有结束。周四凌晨2点17分，第二条失败记录出现了。这次我没被声音惊醒，是硬生生从噩梦里吓醒的。梦见自己站在门外，看着别人输入密码开门，却发不出声音。抓起手机的瞬间，心脏还在胸腔里疯狂跳动，像要撞碎肋骨。尝试密码比上次多对了1位，变成了旧密码加新密码的前2位。我盯着屏幕上的数字，后颈突然冒出汗来。这串数字是我换密码时犹豫过的备选方案，当时在玄关试了2次，觉得不够安全才放弃，系统根本没保存过。我再也睡不着了，抱着手机坐在床头，把音量调到最大。App 里的实时监控依旧一片漆黑，但我总觉得能听见什么，不是明确的声音，而是一种被注视的感觉，就像小时候在黑暗里总觉得衣柜里藏着东西，明知是幻觉，却控制不住的发抖。我开始数羊，数到第37只时，门外传来塑料摩擦的声音，像是有人在翻动快递盒。我昨天的快递确实放在门口没收，猛地掀开被子想去看，脚刚碰到地板又缩了回来。万一透过猫眼看见什么呢？那个画面在脑子里一闪，我就浑身发冷，只能缩在被子里，听着自己的呼吸声和门外若有若无的响动，直到天边泛白。周五的失败记录来得更早，凌晨1点04分，尝试密码已经无限接近正确答案，只差最后1位数字。这次 App 还跳出了新提示，密码错误，剩余2次尝试机会。就在提示弹出的瞬间，门外传来叮的一声轻响，像是钥匙串撞到了金属门板，那声音清脆的可怕，在寂静的走廊里荡开回音。我几乎是连滚带爬地扑到门边，膝盖磕在床头柜上，疼得眼泪都出来了。透过猫眼往外看，楼道的声控灯没亮，一片浓得化不开的黑。可那黑暗里，似乎有个模糊的轮廓贴着门缝，连呼吸声都能透过门板渗进来，带着点潮湿的霉味。谁？我的声音在发抖，连自己都听不清，像被砂纸磨过的铁片。门外的呼吸声停了，
几秒钟后，声控灯突然亮了，惨白的光透过猫眼照进来，楼道里空空荡荡，只有消防栓的玻璃门反射着冷光，连个影子都没有。但我清楚地看见自己放在门口的快递盒被挪动了位置，原本朝上的面现在侧了过来。第二天我找到物业，保安队长调出监控录像时，我紧张的手心全是汗，把衣角都攥皱了。可屏幕里的走廊始终空荡荡的，连个鬼影都没有。会不会是哪个住户走错门了？队长叼着烟说，烟灰掉在制服上。这栋楼户型都一样，17楼和19楼长得一模一样，常有新来的搞错楼层。我没法反驳，监控画面清清楚楚，从凌晨1点到3点，我家门口连只苍蝇都没飞过。可那钥匙串的碰撞声，还有门板后的呼吸声，真实的就像刻在耳膜上。离开时经过保安室的玻璃门，看见自己的脸苍白的像张纸，眼下的乌青重得像被人打了一拳。离开物业办公室时，手机突然震了一下，是门锁 app 的推送通知。我以为又是失败记录，点开却愣住了。那是一张照片，拍的是我家客厅的东南角，那里放着我的沙发和落地灯，连我昨天随手扔在沙发上的外套都看得清清楚楚，袖口垂在扶手上的弧度都和记忆里一模一样。我的手指瞬间冰凉，手机差点掉在地上。这把锁的监控功能只能拍门外，说明书上写的明明白白。客厅的摄像头是我自己装的，300块钱的便宜货，连联网功能都没有，更别说和门锁 IP 关联了。更可怕的是，这张照片的拍摄角度像是有人站在玄关往客厅看，正好是我平时换鞋时的视角。我立刻给客服打电话，这次接电话的是个年轻男生，声音带着刚睡醒的迷糊。听完我的描述，明显慌了。不可能啊，我们的设备绝对没有室内拍摄功能，权限管理也很严格。他顿了顿，声音压低了些，像怕被人听见。您是不是分享过 app 权限给别人？分享？我独居了3个月，除了那次让闺蜜取充电器，再也没给任何人授权过。而且闺蜜上周已经去了上海，临走前还特意问我要不要她带特产。挂了电话，我盯着那张照片看了很久。照片里的落地灯亮着，满黄色的光在地板上投出光圈。可我清楚地记得，昨晚睡前明明关了灯，还特意检查了开关，因为电费单上周刚催过款。周六我请了假，把家里所有角落都检查了一遍，衣柜、床底、空调出风口，连插座都拔下来看了，没有针孔摄像头，也没有任何被动过的痕迹。可当我坐在沙发上，总觉得背后有视线，忍不住回头时，却只看见那扇紧闭的防盗门，门板上的花纹在阳光下形成阴影，像张人脸。中午外卖到了，我不敢开门，让小哥放在门口，等了10分钟才敢出去拿。开门时盯着楼道的拐角看了半天，确认没人后才飞快地把餐盒拽进来。反锁的瞬间，手指都在抖。吃饭时没胃口，扒了2口就放下了，总觉得菜里有股奇怪的味道，像照片里那股潮湿的霉味。门锁的提示音突然响了，滴的一声轻响，像是有人在门外按了按键。
我猛地站起来，椅子腿在地板上划出刺耳的声音，抓起手机冲到门边。Abby 上没有任何记录，实时监控里的楼道依旧空着，应急灯的绿光悠悠地亮着。但我透过猫眼看见，对面邻居家的门虚掩着一条缝。那间公寓半年前就空了，上次物业清理时还在业主群里发过照片，说要重新装修出租，门一直用铁链锁着。可现在那条门缝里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动，像有人用手指在门板上画圈。我想起刚搬来时，楼下阿姨跟我闲聊，你对面那户住着个姓张的老头，子女都在外地，平时不爱说话，就爱坐在门口摘菜。去年冬天突然就搬走了，说是回老家了，走得急，连花盆都没带走。他说着指了指对面门口，你看那2个空花盆还在呢。张叔这个称呼在脑海里冒出来时，我打了个寒战。透过猫眼望去，对面门口的空花盆确实还在，其中一个的盆底似乎多了点什么，像是双眼睛在盯着这边。周日加班到晚上9点，我拖着疲惫的身体走出电梯，高跟鞋踩在地毯上，发出闷响。刚要输密码，门锁突然发出一声清晰的播报：欢迎回家。我吓得后退一步，后背撞在冰冷的墙壁上，电梯门在身后缓缓合上，映出我惊恐的脸。这不是正常的提示音，这是录入新指纹时系统才会触发的欢迎语。我明明今天一天都没碰过设置，连 App 都没打开过，颤抖着手点开 App， 一条新的系统通知弹在最顶端，管理员权限已授权新用户。新用户的昵称那栏赫然写着3个字：住对面的张叔。我盯着那行字，血液好像瞬间冻住了，从心脏一直凉到指尖。对面根本没人住，我也从来没设置过这个昵称。这串字像是凭空长出来的，带着某种恶意的嘲讽，在屏幕上闪着冷光。楼道的声控灯突然灭了，黑暗里我听见自己牙齿打颤的声音，还有门锁的呼吸声，那金属摩擦的轻响，像是有人在里面转动齿轮，又像有人用指甲在锁芯里滑动。我几乎是连滚带爬地冲进家门，反手按了反锁键。以反锁的提示音响起时，我背靠着门板滑坐在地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掉了下来，砸在地板上，阴出一小片湿痕。玄关的灯没开，只有客厅的夜灯亮着，把家具的影子投在墙上，像一群站着的人。那晚我开着所有的灯，把菜刀放在枕头底下，又搬了个衣柜抵在卧室门口。衣柜轮子摩擦地板的声音在寂静里格外刺耳。手机屏幕亮了一页， App 里的新用户还在，开锁记录依旧空白，但我知道有什么东西已经不一样了。那把我用来寻求安全感的门锁好像变成了一只眼睛，在黑暗里静静地盯着我。凌晨5点时，我迷迷糊糊地睡着，梦见自己站在门外，看着住对面的张叔输入密码。他的手指枯瘦，指甲缝里有黑泥。输到最后一位时，突然转过头冲我笑，那张脸和我在电梯反光里看见的自己一模一样。周一的白天异常平静，我在公司坐立不安，每隔10分钟就看一次 App， 却什么异常都没有。同事问我是不是不舒服，我扯了个谎说没睡好。
心里却清楚，这平静就像暴风雨前的死寂。中午吃饭时，我把密码改了，新密码用了生日加手机号，复杂的连自己都要记不住。改完后看着 App 上的提示密码已更新，才稍微松了口气。下班时，同事约我去聚餐，我婉拒了。现在我1秒钟都不想离开家，又1秒钟都不想待在家里。这种矛盾的心情像根绳子，把心脏越勒越紧。走出地铁口时，夕阳把影子拉得很长，我总觉得背后有人跟着，回头却只看见行色匆匆的路人。果然，深夜11点40分，已开锁的提示音毫无预兆地在客厅响起，那声音不大，却像惊雷一样炸在我耳边。我猛地从床上弹起来，抓起手机的手都在抖，差点把手机甩出去。Abby 首页的开锁记录里，一条新消息刺眼地跳出来：23点40分密码验证成功，已开锁。实时监控的画面自动弹了出来，不是门外，而是我家的玄关。画面里，一个模糊的黑影正站在门口换鞋，他穿着一双老式布鞋，深蓝色的灯芯绒面，鞋边沾着泥土，手里捏着一串钥匙，那是我放在玄关抽屉里的备用钥匙。我明明记得早上出门时还看见他在那里，用红色的绳子系着。我的喉咙像是被什么堵住了，发不出一点声音，只能听见自己粗重的呼吸。黑影换完鞋，慢慢地转过身，监控画面有些模糊，但我能看见他手里拿着的手机屏幕亮着，上面显示的正是我家的门锁 APP 界面。新用户的头像赫然是个灰色的老人剪影。就在这时，门锁突然发出了声音，那不是电子合成音，而是一个清晰的男声，用一种极其诡异的语调说：“别躲了，我知道你在看手机哦。”那是我的声音，是我某次录指纹时系统自动保存的声纹，被人合成了新的句子，每个字都熟悉，组合在一起却陌生的可怕，像一把钝刀在割耳朵。手机屏幕突然黑了，不是没电，电量显示还有 60%， 更像是被人强行按了关机键。黑暗瞬间吞噬了整个卧室，我能听见自己的心跳声，还有脚步声，从客厅慢慢靠近卧室，一步又一步，踩在地板上的声音很轻，却像踩在我的神经上，每一下都让我浑身发麻。咔嗒，门锁突然发出一声轻响，是反锁的声音。我猛地想起安装师傅临走时说的话，这锁的反锁功能有点小毛病，偶尔会失灵，下次保养时给你修。上周我特意叫了师傅来修，他说修好了，可现在这声音，我的反锁功能早就坏了。是谁在外面反锁了卧室门？黑暗里，脚步声停在了卧室门口，我死死攥着菜刀，指节发白，连呼吸都忘了。空气里弥漫着一股陈旧的气味，像是老衣柜里的樟脑丸，还有金属生锈的味道，和门锁摩擦时的味道一模一样。门板上突然传来指甲刮擦的声音，沙沙沙，像有人在外面写字。我盯着门缝，看见一缕微光透进来，把一个细长的影子投在地板上，是根手指。最后，我听见门锁又响了一声，这次是他最常用的提示音，清晰又冰冷：已关锁。
然后一切归于寂静，只剩下我的心跳声和黑暗里那只永远睁着的眼睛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听见自己牙齿打颤的声音，那声音在死寂的卧室里格外清晰，像有人在用指甲刮擦玻璃。门缝里的微光突然消失了，门板上的刮擦声也停了，但我知道它还在外面。这种认知像藤蔓一样缠上脊椎，带着冰冷的寒意往骨髓里钻。我摸索着摸到床头的台灯，按下开关的瞬间，暖黄色的光填满了房间，却没能驱散半点恐惧。灯光下，衣柜的影子投在门上，像个佝偻的人影，和记忆里张叔的轮廓慢慢重合。突然想起楼下阿姨说过的话，张叔走的那天特别冷，他穿着深蓝色的灯芯绒外套，手里攥着个旧手机，站在楼下看了半天19楼的窗户。当时我没在意，现在才反应过来，我住的正是19楼。手机在这时突然震动起来，屏幕亮得刺眼，是条陌生号码发来的短信，只有一张图片。点开的瞬间，我胃里一阵翻涌。照片是从卧室门口拍的，镜头正对着我蜷缩的角落，而我手里攥着菜刀的样子被拍得清清楚楚。照片下方有行字：你的新密码很好记，生日加手机号。我是第3次就对了。指尖的力气瞬间抽干，手机啪地掉在地板上，屏幕裂成蛛网。那道裂痕里好像有无数双眼睛在眨动。门外传来一声低笑，苍老又嘶哑，像是从生锈的铁管里挤出来的。我知道你醒着。是张叔的声音，不是被合成的，带着金属质感的张叔的声音。我猛地想起安装师傅说过，这门锁有语音留言功能，他当时还演示了。你看，录一条记得带钥匙，家人开锁时就能听见。可我从来没录过张叔的声音，这声音是从哪里来的？你是不是在想，我怎么会知道你的密码？门外的声音继续着，每说一个字，门板就轻轻震动一下，像是有人把耳朵贴在上面。你换密码的时候，我就在客厅的落地灯后面看着呢。落地灯后面，我猛地转头看向客厅方向，灯光从门缝里透进来，落地灯的影子在墙上摇晃，灯杆后面的黑暗里仿佛真的藏着一双眼睛。你装的摄像头太差劲了。他笑了起来，声音里混着电流声，像素模糊，还总对着沙发。其实你该对着门口的，这样就能看见我每天坐在你玄关换鞋了。玄关换鞋，这句话像冰锥一样扎进太阳穴。我想起这几天总觉得玄关的拖鞋摆放位置不对，想起鞋柜上的钥匙串总在夜里变换角度，想起今早出门时看见门口的地垫边缘沾着一小块深蓝色的布料，和梦里张叔的布鞋颜色一模一样。别害怕，他的声音突然变得温和，像在哄受惊的小孩。我只是来拿回属于我的东西，属于他的东西。这房子是我租的，家具是房东留下的，连门锁都是新换的，哪里有他的东西？那盆兰花，他像是看穿了我的想法，放在客厅窗台的那盆，是我养了5年的墨兰，去年冬天搬走时忘了带，现在该开花了吧？我浑身一僵。客厅窗台确实有盆兰花，房东说前租客留下的，你要是不爱养
就扔了。我嫌麻烦，一直没动。它确实在这周冒出了花骨朵，嫩绿色的，裹得紧紧的。你给它浇水太多了。他的声音里带着点责备。莫兰洗干，你这样会把根泡烂的，就像你总开着灯睡觉，浪费电。他怎么知道我给兰花浇水的频率？怎么知道我开着灯睡觉？无数个被忽略的细节突然在脑海里炸开。冰箱里少了的牛奶，晾在阳台却莫名变干的袜子，放在床头却出现在客厅的眼镜。原来不是我记错了，是有人在我睡着时用我的东西过着我的生活。门板突然被轻轻撞了一下，像是有人靠了上来。我本来不想打扰你。他的声音变得很低，带着叹息的调子。可你总换密码，总检查门锁，总在 App 上看来看去。你是不是发现了？发现什么？发现每天早上的豆浆总比前一晚多了一口。发现书架上的书总在夜里被人翻过。发现门锁的提示音偶尔会变调，像有人在模仿他说话。我看见你在物业调监控了。他轻笑一声，那些监控没用的。我知道哪几个是坏的，哪几个有死角。就像我知道你今天中午在公司楼下买了金枪鱼三明治，却一口没吃。你在担心我，对不对？冷汗顺着额角往下淌，滴在锁骨上，凉得像冰。它像个幽灵，渗透了我生活的每一个缝隙，而我却像个提线木偶，被他看得清清楚楚。其实我们见过的。他突然说，上周三你加班回来，在电梯里低头看手机，我就站在你后面。你身上有股兰花的香味，和我那盆墨兰一样。周三就是第一次出现开锁记录的那天。我猛地想起那天电梯里确实有股奇怪的味道，像旧书混着泥土。当时以为是电梯维修留下的，原来不是，是他。我本来想跟你打个招呼，他的声音里带着点委屈，可你走得太快了，还把钥匙串攥得紧紧的。你是不是怕我？怕？怎么能不怕？一个住在对面空屋里的前租客，一个能打开我家门锁，能看见我一举一动的陌生人，一个像影子一样缠着我的存在。别害怕。他又开始轻轻撞门板，一下又一下，像在敲开什么东西。我只是想拿回兰花，拿到兰花我就走。我死死咬着嘴唇，不敢说话，牙齿陷进肉里，尝到淡淡的血腥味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还是想骗我开门？你不信我？他的声音沉了下去，带着点危险的意味。那我自己进来拿好了，反正你的卧室门我也能打开。话音刚落，门锁突然发出滴的一声轻响，是验证密码的声音。我的心脏差点跳出喉咙。他在试卧室门的密码，可卧室门根本没有密码锁，那只是扇普通的木门。滴，密码错误。电子合成音在卧室里响起，清晰的可怕。这不是门锁的声音，是从门缝里传进来的，像是他拿着什么东西在门外模拟。滴，密码错误。又一声，还剩最后一次机会哦。他的声音贴着门板传来，带着黏腻的笑意。你说，我这次能猜对吗？我突然想起自己把新密码写在了卧室门后的便利贴上。那天改完密码，怕记不住，随手写的。
便利贴是鹅黄色的，在门后的阴影里格外显眼。找到了，他的声音里透着得意。生日加手机号，后面还要加个感叹号。你真可爱。不要！我终于尖叫出声，声音嘶哑得像破锣。别碰它！滴，密码正确，已开锁。电子合成音响起的瞬间，卧室门被轻轻推开了一条缝，一股陈旧的樟脑味涌了进来，混着兰花的清香，和记忆里张叔的味道一模一样。门缝里，一只枯瘦的手伸了进来，指甲缝里有黑泥，手里捏着那盆墨兰的花骨朵，嫩绿色的花瓣上沾着几点暗红的痕迹，像干涸的血迹。你看，它要开花了。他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，温热的呼吸吹在颈后，就像你一样，在我家里开得正好。我猛地回头，却什么也没看见。卧室里空荡荡的，只有那盆兰花放在床头柜上，花骨朵在灯光下轻轻颤动。门不知何时已经关上了，门锁的提示音突然响起，清晰又冰冷，已关锁。然后一切又归于寂静。第二天早上，保洁阿姨发现1902室的门开着，客厅里空荡荡的，只有沙发上的外套还搭在扶手上，袖口垂着的弧度和往常一样。卧室门紧闭着，敲了半天没人应。打开门时，只看见一个女人蜷缩在角落，手里攥着把菜刀，眼神空洞地盯着床头柜。那里放着一盆墨兰，花骨朵已经绽开了，嫩绿色的花瓣上沾着几点干涸的血迹。门锁 App 的最新记录显示6点已开锁，尝试密码那一栏是一串熟悉的数字，他的生日加手机号，后面跟着一个鹅黄色的感叹号。新用户昵称依旧是住对面的张叔，而对面1901室的门依旧虚掩着，门缝里透出淡淡的兰花香味。保洁阿姨吓得报了警。警察来的时候，女人还在喃喃自语，她说拿到兰花就走，她说拿到兰花就走。没人知道1901室根本没人住，也没人知道那个叫张叔的前租客去年冬天就死在了楼下的花坛里，手里还攥着盆没开花的墨兰。只有那把智能门锁还在忠实地记录着一切，它的提示音已开锁已关锁，成了这栋公寓新的背景乐，规律的像时钟的滴答声。偶尔有新租客问起，这锁怎么总在半夜响？老住户会摇摇头，压低声音说，别管他，是张叔回来拿他的兰花了。说完，他们会下意识地摸了摸自家的门锁，像在确认什么。而楼道里的应急灯依旧发着梅味似的绿光，把防盗门的影子拉得老长，像条蛰伏的蛇，等着下一个住进来的人。那盆墨兰后来被警察收走了，可女人总说她还能闻到兰花的香味，尤其是在深夜，门锁发出低声的时候，她被送进了疗养院，每天坐在窗边盯着19楼的方向，手里攥着一张鹅黄色的便利贴，上面写着一串数字，后面跟着个感叹号。有护士问他写的是什么，他会笑着说，我的密码，然后又突然捂住嘴，惊恐地看向门口，像是听见了什么声音。是门锁的提示音，清晰又冰冷，已开锁。